为了解决寿丰乡治学火车站前的停车问题，19号上午，台铁局花莲运务段县议员徐雪玉、乡民代表陈静和，还有治学村长进行路内段53D号的会勘，将增设机车停车场，解决目前治学火车站缺乏停车空间的问题。治学火车站因为紧邻东华大学，外地学生相当多，在连续假期时间就会形成火车站前的停车空间不足，也都影响到当地的交通。台铁局花莲运务段19号上午进行路内段53D号的会勘。我们等一下就从这边出去。我们就看就这排房子的后面，后面那边，就那个停车场。顺着这样出去，连接到那个台九线这样。路内段53D号该笔土地的停车空间规划，目前已经进入发包作业阶段，预估将在112年底以前完成。县议员徐雪玉表示，停车空间的增加能够减少治学村街上随意停车的情况，以及提高居民的安全。今天这样的一个机会，希望我们铁路局呢，是不是能够把它这个周边也是都他们的土地。是以这个600万下去把它做一个规划，然后让我们的脚踏车呢，车棚改建之后呢，让我们的脚踏车还有摩托车呢，都能够顺着这个道路出来到我们台九线哦。那我想这个动线呢，势必是要跟他们来沟通一下，是不是能够把这一个区块里面呢腾空，然后让我们的在地的还有我们所有的学生。如果在休假多天的时候呢，他们也不用烦恼说，这个中正路因为有单夜单边停车、双夜双边停车的问题，让他们能够也一并的来解决哈。铁路局花莲运务段以框列600万预算，将在治学火车站的南边设置新的停车空间，希望能够解决治学火车站长期以来停车不足的问题。记者林杰，寿丰乡采访报道。